接下来第十七页 B 项第三题，第三题做法同样的跟前面一样哦，所以第三题老师也不再多加讲解了，你们只要看一看啊。最后的答案是四又九分之七。好，接下来看第四题。第四题，九又二分之一减三又四分之三减一又六分之一，三个不同的分母，我们要找共同的分母。好，那么要找这个共同的分母有一个捷径啊，就是可以比较快的找。我们先把分母全部写下来，写二、四、六写下来。那么从三个里面，我们找哪两个可以被一个数目除掉的？好，我就用二。这个二可以除掉三个哦，所以二很厉害哟。好，二一二，我这样写啊，好像一个短除法啊。这个是除啊，二一二。这边这个四哦，二二四。这个是六，二三六。好，这三个都被除掉了，剩下面一，这个二，这个三。所以我们拿这个刚才用二来除掉它们的。OK， 这个二乘一就不用去乘它了，乘二再乘三，哎，我写下来了，二乘二乘三，所以等于十二。那么这三个的共同分母就是十二。好，那么现在看一看这边，这一个是二分之一。那么如果乘要变成十二，你就二乘六，分母乘六，分子跟着乘六。这一个要变成十二，四三十二乘三，这个分子也跟着乘三。这个分母乘二，分子乘二，到这个步骤应该都可以了哈。好，接下来当这个乘六的时候，六哦，这个九，这个二，你想一下，六要减九又要减二，不能够哦，所以一定要跟前面的借一个，所以我这边要借一个过来，借一个过来，九被借掉一个，剩八了。这个刚才二乘六是十二，分母十二，分子跟着借一个过来是十二咯，所以十二加上原本的六。啊，这个步骤可能会复杂一点哦，同学们注意看一看啊。这个九变过来一，我们可以把它换成十二分之十二。那么这边九被借掉一个哦，就是十二分之十二，十二再加上原本的六，哦，这个已经是六了，不是一。好，接下来其他的变了，抄下来，三抄抄十二，这个九 ，OK， 这边抄下来。接下来我们就可以直接做八减掉三等于五，十二加六等于十八，十八减掉九等于九。那么同样的，老师要你们这个刚才没有做的抄下来，当然。跟前面的一样，如果你心算厉害的，你可以直接减，直接做。但是老师要你们这样一步一步写下来会比较安全。好，那么这边我们一定要抄下来哟，不可以直接这边不见掉哦。好，那么刚才已经做了五，八减三等于五哦。这一个分母抄写啊，上面分子是九，好，这个抄下来了 ，OK。接下来五减一等于四，九减掉二等于七，所以答案是四又十二分之七。